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3月12公视台记台下暗新闻，我是陈雅纯。首先来关心今仔日有啥物新闻重点。最近鸡肉甲鸡卵直直咧起价，大家换食白种肉类，打算连猪肉1公斤嘛起到88块，差不多比2月初价差不多8块。美国两间加密货币银行小耍倒弹，联邦存款保险公司是赶紧来接管，避免引起金融的危机。新闻头起先来关心国内最近鸡肉甲鸡卵直直咧起价，大家换食白种肉类来补充蛋白质。那说连猪肉1公斤嘛起到88块，比2月初是加差不多8块。行政院长陈建仁是表示，目前已经扩大咧调查鸡卵的市场，呼吁大家唔通囤货。伊嘛讲后礼拜嘛阁会有200万条卵会进口来台湾。天气好，礼拜传统市场有人是真济，不过即马买菜爱先看落地啊。有民众讲，即马一届买落来已经比较早贵袂少。较早拢要500-600块，即马拢要700-800块啊，无法度啦，当起啊。拢嘛有起，哪会无起？逐项嘛起，逐项嘛起甲唔知。过年价格一只成本落在差不多320、330左右，现在差不多在380，能自己吸收就自己吸收，对啊，不敢让消费者花那么多钱啊。那是鸡卵鸡肉有起价，就连猪肉民众嘛讲拢有起。以去年无伫交易行情总平均价数来看，最近5天差不多拢伫10公斤88块以上。若是甲2月初差不多伫80块左右来比，已经有起价。猪肉大头家讲已经加出去金来吸收成本。个人是压了2次的价格，那2次大概是4块左右。如果拍卖场的价格又再更高，就会可能下个礼拜会再调整。这种天气温差大猪不好养了，猪的死亡率很高啊，饲料原物料太贵吧。我们有扩大这一个蛋价的市场机制的这一个查核哈，那我们也希望大家不要囤积积蓄。行政院的物价的稽核小组呢，实际上就是往这个方向去。面对着国内鸡卵供应问题，行政院长陈建仁表示，后礼拜也阁有200万粒的鸡卵进口，呼吁大家莫囤货。但是猪肉的部分，业者是讲资源不足，逐工拢有欠猪，加上了后也阁有5日节，猪肉的价数可能也阁有起的空间。记者欧良、陈佩武台北报道。另外，若欠卵，即马南部是面临30冬来上严重的欠水危机，恐惊得上紧得等到3月中过，才有可能会落较济雨。而且中部的日月潭水位嘛是直直咧降低，水情是愈来愈暗道。不过，新竹保二水库的送水管线，今仔早起煞搁熊熊憋气，珍贵的水资源就安尼喷了了，也搁造成车路的地基崩起。今年冬天雨量偏少，新竹以南的测站平均的累积雨量更加是60年来上少。气象局表示，3月下旬可能有一波春雨报道。中南部地区可能有一寡水的礼拜，不过最近落雨以外会以北部甲东半部为主。不过一直拢无落雨，南投日月潭的水位是继续下降。当地头社村百年历史的传统洗衫场，阿祖洗衫场水拢大无水。离附近的阿嬷洗衫场也存浅浅的水而已。另外，头社也是全国上悬的菜瓜生产的专区，热天的产量占全国一半。今年拄到欠水的问题，农民是头壳摸咧烧。头社水库愈来愈吼，即摆水库水剩1/3尔，这水拢爱淹着，无水伫淹啊这市场都拢去缩去啊。农民讲，当地菜瓜田拢挖去头社水库的供水，不过即阵水库欠水，烦恼损失的真严重。而即阵当欠水的时阵，新竹保利水库送水到宝山净水厂的连通管，12早起熊熊憋开，水敢若像喷泉上款一直喷出来。水利署甲台湾自来水公司赶紧派厂商来到现场抢修。宝二水库它受到影响的水量，我们会从宝山水库的部分来全量供水，让地区的一个供水能够尽量的缺口能够减少。送水连通管别讲也造成路拢落入去，涂骹逼开将近100公尺，落一坑真大坑。警方赶紧将大路封起来，粗库漏水量大约是12000吨到15000吨。乡山甲南寮地区供线马流的用户大约7-8万户会受到影响，有加13中道进前的修理好，别讲的原因也会调查。记者综合报道。
近2日啊，全台湾拢咧小棒球未经典赛，那台中的现场球迷拢真激动，咧喝休咧跳舞演，各地嘛拢有球迷咧支持台湾队，想这步数来讨一个好结条。虽然今仔中昼咱有关系输互古巴，无通好晋级，不过球员的表现嘛拢得到大家肯定。台湾队11暗时以11-5战赢荷兰队，予全球的球迷真欢喜。为了鼓励士气，各地开始制品不断，中华小食业者送控肉饭、肉丸，也有饮料。立委林书明、新竹市长高虹安拢送鸡排。发鸡排，第一个含义是吃鸡啃骨，所以我们也有就是呼吁大家拿到鸡排的民众的那个骨头要啃得大力一点，因为我们要打败古巴。今天中华队希望今天能赢，就可以前进东军。其他县市球迷嘛拢做伙加油。花莲市公所特别伫百货公司广场前，请大家啉仙草茶。百货公司阁准备古巴的三明治，一边看比赛，一边吃美食，现场加油声不断。我们今天准备了乐牙的古巴三明治，我们不能把三明治吃完，因为我们要让古巴吃不完兜着走。不过比赛开始了后，台湾队一直说明真歹，到尾7-1输互古巴。看到张耀雄、老目屎球迷嘛真唔甘。他们很辛苦，中华队打得很好，下一次加油！我觉得还是很棒，很棒。台湾队虽然无赢飞去东京比，不过这届比赛咱也是予伊真悬的肯定。各地加油的威力，也予世界看到咱台湾人的温暖。记者综合报道。国际消息来看，美国的2间加密货币银行 Silvergate 和石国银行小煞宣布钱空转卖过倒单，引起外界的烦恼，又会造成一波金融海啸。今仔日，美国联邦存款保险公司就介入要接管石国银行。美国财政部长耶伦嘛出面来发声，要稳定市场，也讲伊对银行主管机关的措施真有信心。美国 SVB 集团的子公司石国银行，这个向客户大量提款420亿的美金。何银行伫迄一天营业结束，小明负债将近10亿美金，伫进驻失败了后宣告倒去。由美国 FDIC 联邦存款保险公司接管。一礼拜以来，前后有2间银行倒去，互金融市场的投资人烦恼其他银行嘛出现危机。转去这个票风险，互2当期的美债息利率，短2天以来跌46个基点。国家烦恼2008年金融海啸危機一個出現。也毋過白宮經濟顧問表示，對銀行體系是有信心。What I will emphasize as well is that our banking system is in a fundamentally different place than it was, a decade ago, and that the reforms that were put into place back then really provide the kind of resilience that we'd like to see. So we have every faith in our regulators. 美國財政部長耶倫嘛，伫徹查調查美聯儲 FDIC 甲美國貨幣監理所的領導人協商石國銀行的問題，對銀行加密監管有真大信心，認為美國銀行系統有完整有盡信。不過，伊嘛提出警告，認為國會愛趕緊無條件來提懸聯邦債務上限，來防止潛在經濟危機。In my assessment and those of economists across the board, a default on our debt would trigger an economic and financial catastrophe. I urge all members of Congress to come together to address the debt limit without conditions and without waiting until the last minute. 另外，經濟分析師嘛認為，石國銀行倒去是單獨的事件，因為伊的客戶想過集中喺美國科技業的新創公司甲投資者，喺經濟放零利率大起的大環境之下，進入銀行的新資金刷愈來愈少，互銀行的壓力增加，兼過其他銀行的客戶較多元，存款的資金來源更加多，甲風險攏分散了。公司新聞台是唐平玉。美國這2間加密貨幣銀行小煞倒單，外界就咧驚講，這經濟危機恐驚會連帶去影響到台灣。有專家就咧分析講，這間倒單的石國銀行是伫咧美國排第16名的，規模有較小，對市場的衝擊嘛有限。雖然國際驚嚇確實會去影響到股市，不過直直落去的機會應該是真小。美國矽谷銀行母公司 SVB 因為大了錢，淨資失敗了後，互客戶收濟領錢，短48點鐘滑倒，由美國聯邦存款保險公司接管。是2008年全球金融危機以來，美國上大銀行破產案，引起各界的煩惱。這個破產案，乃至乎美國經濟扯落來，也會衝擊到台灣經濟。根據金管會統計，國內金融業對矽谷銀行攏無破險，加拿大投信基金對矽谷銀行有3億的風險。目前如果只是單獨個別1-2家銀行，我覺得可
能影响还不大。其实，在美国，像高盛、像美国银行，他们都买了很多美国公债，但是接下来美国公债股市大跌，然后他们被迫要去卖这些资产的时候，账上马上就会出现大幅的亏损，这些就会造成民众的担忧，对于美股、美债来说，就会造成新的压力。学者认为，过去这20-30年，包括08年的金融海啸，大概若是美国出现金融危机，对于美国经济影响拢真大。金融会影响消费，美国经济若起落来，全球的出口拢无好。所以美国政府伫第一时间接管矽谷银行，就是希望互代志化解，风险袂阁扩大。不过分析师是讲，这种代志的发生，无论是美国还是国际股市加减，也是会有压力。矽谷银行在全美是排名16大的银行，所以规模较小的情况下，对于这个市场的冲击应该还是相对有限，会导致这个股市震荡拉回，但是转为空头持续下跌的几率来讲，还是相对较低。分析师表示，最近市场拢伫费的恐惊加速相关利息的阴影影响，致使美股起落优回，这亚股包括台股表现，但是这礼拜美国所公布的消费者物价指数，会当大幅度降低比所想的更较低，才有可能互费的相关利息的压力较细，股市才有机会有正向的表现。记者综合报道。法国政府为着要解决退休年金的危机，大力在推动改革，这是引起不少民众上街头抗议，甚至佮小本色甲警方起冲突，互警方动用催泪瓦斯来压制。不过，法国参议院也是伫咧11暗时表决通过年金改革的方案，退休年岁要为62岁延后到64岁。起了大声讲甲抗议报条，示威民众行上巴黎街仔路抗议年金改革法案。法国为了防止年金体系破产，正提出甲退休年岁为62岁延后到64岁，佮调整青领全部金额退休金的规定，引起真济民众反弹。On a des salariés 40 ans se réveiller tôt le matin à 5 heures du matin, voire 4 heures du matin et finir vers 22 heures, ça fatigue. On a une population très fatiguée, vraiment beaucoup d'accidents de travail, beaucoup de maladies professionnelles et les gens ne peuvent pas continuer à travailler jusqu'à 64 ans. 反年改的抗议活动为这月开始，工会联盟正在维持团结，向政府抗议施压，希望撤回改革。在第7场反年改抗议登场，参加人数算是这月以来人数上少的一场。警方预估各地差不多有368000人上街路抗议，甲77差不多128万人，人数上济一届相比只剩3成。不过抗议民众情绪有关真激动，有的人甲粪扫塔起来放火烧，警方只会当动用催泪瓦斯驱离示威民众，佮逮捕超过30人。佮有炼油厂的工人嘛加入罢工，互法国有可能会马上出现欠燃料的状况。Si le mouvement devait perdurer et s'amplifier sur les autres plateformes, et nous en appelons à nos collègues des autres raffineries, des dépôts pétroliers, des vapocraqueurs, immanquablement la pénurie de carburant se fera sentir rapidement. 虽然反对民众计划伫15佮举行一天的全国罢工佮抗议活动，不过法国参议院嘛伫11暗时提前一天表决，以195票赞成、112票反对通过年金改革法案，嘛互法案距离正式通过进一大步。我是新闻台董朋友。即马全国中等学校运动会嘛，当咧新德县举办自驾赛，拼甲真激烈。不过今仔早起煞传出，因为电子护具系统出问题，比赛就要暂停。这选手甲教练是一直伫现场，等到下晡4点半才个重新开始比赛。现场就有教练开始咧抗议，讲这牵着比赛会去影响到选手的表现。大概在10点到10点半左右就是有发现电子设备的感应的一个问题。对，那现在目前大会也连同电信警察这边也一起在做侦办中那我们是预计在下午5点做复赛，也是希望说一切都是以选手的公平还有一个安全为最大的考量。教育部表示，现场是已经先关掉5G 的信号，排除无线网络的影响，而且嘛有通报电信警察来到现场调查，看敢是有人调工用信号来干扰比赛。镜头转来看，民进党伫咧明仔载3月13就要开始进行党内的总统初选登记，不过差不多是确定由现任副总统，也就是民进党主席赖清德来争取2024年的总统大位。
那国民党这边副主席连胜文表示，愿意和民众党的关文哲来讨论合作。不过关文哲是强调，现阶段伊要拍拼做家己。副总统周后会登记领表吗？民间的议题拢无回答。民进党2020选前开始咯，3月13到17进行党内总统初选领表的登记。据民进党因讲确定由副总统赖清德出马，国民党部分党主席朱立伦决定要甲家己立列总统的民调，被看做是放弃挑战总统大位，要做求予新北市长侯友宜。坚持是我，也放下自我，没有自我的考量。我们做的每一件事情都是做球给我们所有人，尤其是做球给主要的候选人。每一个人都有现阶段的角色，积极的同心齐力的面对。我现在是新北市长，主席一路走来，这几年辛苦了。国民党去年9月选举大胜，想要延续气势，重回执政。国民党、民众党合作好者无当过。国民党副主席连胜文进前也表示，家己是党内对大问题上较有意见的人，也不也是愿意讨论合作。不过双方是不是有合作的可能？大问题强调先做家己。对他来讲，视野格局都，我觉得都还了不起了。但是这个蓝白合问题是这样，到底现在谁是蓝呢？我都搞不清楚了。这个努力做自己嘛。除了总统大选，立委选举的提名，国民党甲民众党是不是合作的空间？朱立伦讲，党内正在进行提名的作业，因过部分的地区一定有这款的考虑，先彼此互相尊重，不过主要一定爱团结。记者综合报道。即马国内疫情转好，不过伫前一阵啊，有真侪人伫确诊以后是选择食清冠1号来治疗，效果嘛袂歹，所以看中医的人嘛增加真侪。卫福部长许瑞元今仔日就表示讲，清冠1号的紧急使用许可会延长到明年6月，互药厂有充足的时间，会当来做临床的试验甲申请药证。新冠疫情到达3冬瓜，虽然即阵拢伫万例以下，但也是影响到民众的生活。中医师工会全联会12日合述论坛表示，疫情地区看中医的人数增加，其中清冠1号发挥功效，嘛影响到民众求诊的习惯。我们整个来讲，大概整个中医的利用率几乎成长了40%，也就是560万的人，大概膨胀到800多万人在看。有来到现场的卫福部长许瑞元嘛指出，清冠1号 EUA 会延到明年6月，互厂商有做临床试验，甲摕到药证的时间。未来嘛会将中药纳入药品欠缺通报。总统蔡英文嘛透过影片表示，感谢中医的贡献。未来会推动中医药振兴计划，鼓励中药材自产自用。中医师工会联合会嘛表示，除了清冠1号，去年阳明交大研究团队嘛开发净冠方的中药包，伫8-7年以上新的临床研究，已经有30多万包的使用量，显示民众的需求甲成效。他们那些吃的人，即使得了很轻微，那也没有什么，甚至有些就没有得到。那这些我们有做了一些相关的一些比较，还有做一些对照，那看起来是有达到统计的意义。中医师工会联合会表示，中药安怎确定疗效？清冠1号的生物检测，互因有真大的启示。未来中药的研发利用，会当朝向这个方向来发展。记者在立法会台北采访报道。来看嘉义县举办第15届的草草戏剧节，总共有规划超过50组的团队，规划超过200场的演出，连续2个拜6礼拜，要为民众带来丰富的艺术文化体验。差不多100公前。100公前。西元1921年。迄个时阵，台湾刚是日本时代。用戏剧演出台湾文化协会的故事。过去伫草草戏剧节担任工作人员的棍剧团，伫即摆第15届活动，佮重新回归表演团体的身份。回归到阮家己本身，阮嘛是一个表演团队。除了阮要甲这好的戏剧节这个平台，建构给大家，和大家礼拜算了，阮阁希望会使和大家愈了解阮剧团到底咧做啥。连续2个拜6礼拜活动，除了有表演工作坊甲艺术分享的内容，即摆佫增加亲子共学的部分，希望带来趣味的亲子艺术体验。像我们一般的那种锅具啊，都可以拿来使用啊，不用去外面
购买一些，就是也是利用环保啦，就主要是环保，对，然后让他们可以去体验。真多在地的朋友，不管是戏剧的还是表演的，啊，甚至展览的、展览的嘛，是拢足需要这个活动来做交流。啊，所以我是感觉加油安尼活动足好的。这次第15届草草戏剧节有全台超过50组的表演团队，带来超过200场的演出。棍剧团表示，希望串联在地文化力量，打造会当代表家己县的文化活动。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天气玻璃在做伙来关心明仔载各地头的温度。北部地区15度到19度，中部地区14度到23度，南部地区14度到26度，东部地区15度到21度，外岛地区12度到20度。感谢您收看今仔日公视台语台的暗新闻，我是陈雅纯。稍等下请继续收看台湾技术铺，咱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再会。